2020年4月初，纽约疫情告急时，州长呼吁全美医护支援，很多人听到后立即回复，我参加。美国医生退休，待遇优渥，很多人住在景色宜人的乡间，颐养天年，听到呼召立刻站出来，几天里8万多人从各地抵达纽约，这让我们想起了100多年前一场惨剧中的真实事件。1912年4月14日，开往纽约的巨轮铁达尼号撞上冰山，当时有许多人想着要上救生艇，人多艇少，挤成一团。来自英国的约翰·哈伯牧师大声喊道，基督徒站出来，几十位基督徒从人群中退了出来，牧师请他们在甲板上集合。哈伯牧师说，我们随时都有生命危险，但我们已经信了耶稣，有了永生的盼望，可船上还有不少没有信主的人，若我们把救生艇让给他们，他们就有机会听到福音，信耶稣而得永生。基督徒们手拉手围成一圈，唱起圣诗，上帝与我们同在。乐队领班亨利·哈特利带领乐手身着燕尾服在甲板上演奏圣歌，诗歌感动了其他乘客，大家听从船员安排，秩序井然地让妇女儿童先上救生艇。歌声中锅炉爆炸，船身断为两截，冰冷的海水把这些基督徒的生命卷入大西洋底，但基督徒站出来的声音却永远留在生还者心中。哈伯牧师身穿救生衣浮在海上，旁边有个挣扎的人，牧师问，年轻人，你信主没有？青年说，没有。哈伯说，耶稣要救你，一边把救生衣脱下扔给他，一边说，你比我更需要这个，而自己却沉入海中。这位青年获救后赶到芝加哥牧笛教会，对大家说，哈伯牧师原本要站在这里布道，因为救我他做了不一样的选择，我因此看见了他所信的神。基督徒站出来，哈伯牧师当年在铁达尼号快要沉没时喊出的话，至今依然如雷贯耳。很多支援纽约的退休医生护士们年过70，自身就是最容易被感染的高危人群。有些人特别声明，如果被感染需要急救时，先把呼吸机等紧缺设备让给年轻患者使用。寥寥数语，字字千钧，如同在滨海中把救生衣脱给别人一样英勇。生死关头，基督徒站出来，把生存的机会让给别人，这就是耶稣的大爱。每天一点点，世界大改变。订阅就是支持，转发也是宣教，请您继续关注新视节目。